大家好，我是 Ben，欢迎回到泰语歌曲练习。今天这一集要跟大家分享的是“จำเป็น”还有“จำเป็นต้อง”。好，那它的中文比较复杂一点，“จำเป็น”的话中文可能会翻成必要或是必须；那“จำเป็นต้อง”可以翻成一定要或是必须，就是有时候它的句意是重叠的。 啊、呃，虽然它们有一点小小的不同，但是这说起来有点复杂，所以，呃，这一集可能会有点混乱，那就建议大家从上下文还有实际的生活中来理解它的句意。好，那我们就直接从例句开始看。第一个例句是，มันไม่ a m b ป็ n Law，man m ไ d ่จำเป็นหรอก。ม是事物的代名词，或是像英文的 it it。 May jump 卖账本，卖是否定的不，那 jump 账本是这一课的标题，必要或是必须。啊、呃、，log 本身没有意思，但是跟前面的卖一起用，就是不怎么怎么样。好，那整句什么意思呢？m may jump a n 买没账本了，这不必要，或是或是不必要。那 man 就是可以不用翻，就是事物的它，某一件事不必要。下一个例句是 man 买账 n ห不，ือเปล不，ามันจำเป็นหรือเปล่一样是事物的代名词，或是像英文的序主词 it it จำเป็น必要或是必须ห不，ือเปล就是是否的意思。那整句应该很好理解。มันจ不，เป็นหรือเปล是否必要或是真的有必要吗？有必要吗的意思。接下来的例句都给大家จำเป็นต้อง的例句。 好，这一句是“จำเป็นต้องใช้เงินทุกวัน”斩便是必要。“จำเป是必须。那“จำเ合起来一样是必须，或者是你如果要强调的话，你也可以翻成一定要。 那基本上跟“动”的意思差不多，但是可能比“动”的语气更强烈一点。“动”是必须，那咱们“本动”是一定要，但是其实不用分那么细，就是必须的意思。“才恩”“才”是使用，“恩”是钱，所以“才恩”就是用钱花钱的意思。“took one” 是每天的意思。那整句是什么意思呢？咱们“本动才恩 t o k one” 每天都必须要花钱，每天都一定要花钱。 好，下一句是“我然后，ำเป็นต้องฉีวัคซีนหรือไม่？”我们จำเป็นต้องฉีวัคซีนหรือ是，是我或是我们，จำเป็นต้อง是这一课的标题，一定要或是必须。ฉ啊、呃、有两个意思，一个是注射。 注射就打针那个注射，另外一个意思是喷的意思，喷那个杀虫剂那个喷。vaccine 是英文的 vaccine，所以就是疫苗的意思。vaccine，หรื是或者还是的意思，那ไ是否定的不。所以整句什么意思呢？เราจำเป็ a ต้อ n ฉีดวัคซีนหร我们一定要打疫苗吗？ 好，下一句是“ไม่จำเป็นต n องพูดทุกอย่างที่คิด”，“ m ม่จำเป็น o ้อง u ูดทุ t อย่างที่คิด”，ไม่是否定的不，จำเป็น d o อง是这一课的标题，一定要必须，พูด是说话的说。 t ุก y ย่างทุกอย่าง就是每件事所有的事情，那 t i k คิด就是收拾前面的 t ุก y ย่าง什么样的每件事呢？t i k คิ k คิด是想的意思，所以 t ุก y ย่างที่คิ就是所有想的事情。好，那整句是什么意思呢？ไม่จำเป็นต้องพูด t ุก y ย่างที่ค不用把心里所有想的事情都说出来。好，接下来下一句是เราจำเป็นต้องสื้ ประกันภยัยการเดินทางหมายเราจำเป็นต้องซื้อประกันภยัยการเดินทางหมายเรา是我或是我们，จำเป็นต้อง是这课的标题，一定要或是必须的意思。ซื้อ是买东西的买。ประกันภยัยประกันภยัย 全部合起来是保险的意思。那如果你要拆开的话，把干就是保证、确保动词，那拍是危险或是伤害的意思。干灯汤，我们先看灯汤。灯汤就是旅行、旅游的意思。那你前面加一个干，大家记得这个干是做什么的吗？嗯，没错，就是把动词变成名词。所以灯汤原来是一个动词，那你加了一个干，就变成名词，旅行旅、旅游。 น่าไหมใช整句什么意思呢เราจำเป็นต้องซื้อประกันภัยกันเดินทางไหม我们一定要买啊旅平险吗或是我们必须要买旅旅平险好接下来我们来看这一的最后一句หนังสือเล่มนี้เป็นหนังสือที่ทุกคน จำเป็นต้องอ่านหนังสือเล่มนี้เป็นหนังสือที่ทุกคนจำเป็นต้องอ่านหนังสือ是书书本的意思เล่มนี้เล่ม是书的量词所以就是中文的本你是这个所以เล่มนี้就是这本เป็น是中文的是或是英文的 be 动词 囊死一样是书本，后面这个 t 呢，就是补充说明啊、呃，什么样的书呢？t TO กคน o ุกค n 是每个人，จำเ Ben ต้อง是这课的标题，一定要或是必须，俺，俺是阅读或是读的意思。那整句是什么意思呢？囊死 l e m ือ本囊死 T TO c o ป็นหนังสื n g ี่ท t ก这本书是。 每个人都必读的书，这本书是每个人都一定要读的书。好，那以上就是这一集 jump in，还有 jump in down 的所有例句内容以及讲解啊、呃。如果你有任何的问题以及心得，欢迎在下方留言让我知道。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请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加分享。那我们就下一集影片见喽。c o o Mac。a e e you l